哎，杨儿，你在这儿呢，我刚找你呢。我这周真的要忙吐了，我还有两个工作没做完，你能帮帮我吗？就简单写一下主要老板要的急，周一就得要。OK， 好吧，那我帮你。谢谢亲爱的，有你真好。哎，对了，你要是写完就顺便把它翻译成英文的呗，咱们老板就喜欢双语的。要忙吐了，我还有两个工作没做完，你能帮帮我吗？行啊，哎，那么下周你也空了吗？你赶紧也帮帮我，我这边的这个呢也需要双语的。哪里？这样的话谁的事都不耽误，你说呢？啊，那个我下周也忙，那不然这样吧，这个方案我就让小李帮我做吧。谢谢啊，杨。